那我们今天有新增一例的 COVID-19 的境外移入的病例是自波兰入境啊。那这一例个案是我国籍的30多岁男性，那在去年11月到波兰出差，在今年2月25号返台，那入境的时候没有不适的症状啊，那有搭机前3日内的检验阴性报告。那他入境之后就到防疫旅馆检疫，那自述曾在3月1日出现轻微咳嗽，但自觉不严重啊，所以没有通报。3月10号检疫期满后，那从3月11号开始在自家做自主健康管理。那19号，那因为工作的需要啊，同日到医院做自费采检。那在今天确诊，那他第一次采检的 PCR 啊，CT 值34。那次日核酸检测已经是阴性啊，那他的血清抗体是 IgM 阳性 ，IgG 也是阳性啊，所以我目前已经掌握个案的接触者家人总共4人哦，那他们都在今天上午到医院去做采检哦，有验核酸检测，那也有验他的血清抗体，那这4位都会列居家隔离的对象啊，所以到目前为止总共有1006例确诊。那还有33人在住院隔离当中啊，那这是今天的这个报告事项。那当然没什么问题。因为之前不是有建议说 AZ 疫苗比较不适合65岁以上的人施打。那明天这个苏院长可能就要接种这个疫苗。那因为苏院长其实70多岁了，那所以这个专家小组是有特别研究过这个部分吗？65岁以上之前是说有一些国家没有开放给就是没有开放给65岁以上的民众，主要是因为他当初在临床试验的阶段并没有就是65岁以上的参加的人数的量比较少一点，但是后续其实在英国还有欧洲，其实他们都是打65岁以上的那这个部分并没有看到有些这个不一样的现象出现比如说当初我记得韩国也是暂停65岁以上，然后后来看到了英国释出了那个资料之后，那他们后来也就开放了所以目前其实并没有说所谓的 AZ 疫苗不适合65岁以上的。三立新闻网，台湾前3大新闻网站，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94要客诉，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1名。人生惊叹号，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国内外大小事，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 即时新闻不漏接。